我上个视频就是聊那个你为什么不去变性的那个话题，我不是提到了艾比和理由吗？艾比现在还活跃在互联网上，然后我确实突然想到说，好像都没有理由的消息，我就稍微主动的，就刚刚我去搜了一下理由的一些信息，然后我没有仔细搜就是搜索栏里面输入理由，然后看排名前几的那个视频，然后我发现理由它是有复出之后发现爆火，然后又退网一段时间，然后又复出，然后爆火，然后又退网一段时间。他似乎我听那些营销号们形容他好像是刻意的不让自己太火。然后我现在所说的都是转述营销号在说的东西不是我自己臆测的就是营销号们推论好像是如果太火了，可能会引起重视。哪方面的重视呢？就是会认为你似乎你有在带坏某个，也不能说带坏吧，就是你有可能会引发一场潮流，然后这场潮流可能会让一些本不应该或者是本来不会走这条路的人，为了尝鲜而去主动选择走这条路，可能会增加这个风险。所以就是如果被发现有这个迹象的话，可能这不是你的本意，但是这是你成为一个现象之后一定会导致的情况。如果演发成了这样子的情况，就会被人重视到的话，那肯定是有找到你这个源头来处理。所以这是营销号们推测理由这位大网红不愿意去持续的维持它的热度的一个原因。然后我觉得分析好像还蛮有道理的，因为我之前在我的社交媒体也是被永久封禁了，是因为我也是用了这个话题，也不是为了要博流量，只是说我不想去逢人就说我是个男的，但是我也不想骗人，所以我会在标题中放一些蛛丝马迹，你能够看到，然后你能理解，就代表你认同，或者是你知道这个文化，那我们就心照不宣，不需要说太多。然后面对那些不明所以的人，然后过来主动问你是男的女的，我就没有必要去理会他，免得遭受无妄之灾。就是这是我单方面的考量，然后这也是对我来说比较安全的，然后又不昧着我良心的一个做法。然后关于关于坦然的表露这个情况的存在，到底会不会引起不好的影响，我其实是有点存疑的。因为你如果是按这个逻辑的话，我自己从小到大接触的都是那种老一辈的非常古板的思想，就是男的该有什么样，女的该是什么样，但是我反而没有被驯化成那个样子，我反而愈演愈烈。就是我觉得从逻辑上来说，这个是说不通的。而且即使真的有人因为说我觉得这个蛮好玩的，我试试看，那我觉得每个人有他知道这个现象存在的自由，以及他选择要不要去尝试的自由。注意我说的话是尝试，因为同样的性质，我觉得这个逻辑可以套用在各种现象中。因为像我刚大学毕业的时候，我根本不知道有什么工作，我一直到现在摸爬滚打这么多年，我也是刚刚知道还有这种工作，还有这种工作，然后我想去尝试。你觉得晚吗？那当然不晚，但是跟那些刚毕业的小朋友比起来晚吗？已经晚了。那这就是信息差。我觉得每个人都有知情权，我有权利知道这个社会上有这么一部分群体，有这么一部分的现象，并且他们不是坏人，然后我有权利选择我要不要去尝试，我要不要去成为，要不要去加入，我有权利选择我要不要退出。我觉得这是一个人的权利，当然这是我自己个人